为什么你教的方法都没有用？我还有一剂杀手锏，不，治百病。这追人的阵仗有点大呀！你没看到昨天晚上闹的那一出吗？又是焰火，又是蜡烛的，还挺浪漫的。那个让一让。那小哥长得好像还挺……周小姐，这些都是顾先生为你准备的道歉礼物。罗总，我们开始吧。你们顾总呢？啊，不好意思，罗总，顾总今天有些急事儿，所以这场会议由我代他主持。哎呀，不巧啊，本来还想带我们动漫部的人来学学，可惜听不到顾总亲自授课了。罗总说笑了，咱们还是来说说新灵活的项目情况吧。我们对1、2章节的内容进行了一些修改，对部分人物的人设也做了一些调整。我们在开场男主梦境的部分加入了奇幻的元素，反派的形象也修改得更加的简洁。小姐您好，请问您找哪位？顾南州在吗？顾总，请问您有预约吗？没有。不好意思，小姐，顾总今天的预约已经满了。如果你想见他的话，可以提前预约。你跟他说，我叫周建清，有要紧事要找他。不好意思。喂，你好。哦，好的。哎，小姐，顾南州，顾总，敢送东西，怎么不敢见我啊？有什么事快说，我现在很忙。你一天360度无死角关注我的生活，我怎么没看出来你很忙？我只有一个要求，把你送来的东西都拿回去，以后别出现在我的面前。这个事我们可以以后再谈，先等我忙完手头的事。你可以出去了。不可以！你今天必须给我一个满意的答案，要不然的话，我是不会离开你的办公室的。我也可以把我东西收回来，不过你得答应我，跟我结婚。你干嘛非要娶我？我们才认识没几天。因为我长得帅，又优秀，还眼瞎。